再来我们看看这一位，他的话题始终高潮迭起，林薇薇。快人快语是林薇薇从年轻到现在始终没有改变的个性，记得吗？当年他不会言自己是九小姐，然后为了冲业绩，为了更有知名度，跑去跟人家选中国小姐，还得了名次回来。后来更大的风暴是他居然甘冒大不讳，揭露了选美小圈圈不堪闻问的丑闻。他说所谓的选美名次居然是用买来的，难怪我们看到这个是走跳江湖的一个九小姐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呢？可是她后来差一点点栽在这个迎媒风暴当中。为什么？他们媒体点名质疑说她是中介性交易的迎媒之首，跳到黄河洗不清的她陷入了好长一段人生的黑白期。后来林薇薇演出更大的惊奇，她的最新身份成了艺术创作家，还自创绘画的流派。一起来看看浴火重生林薇薇。我抱着你，我吻着你，我笑着流泪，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，你又在我的眼眶决堤淹水，爱不是离别。翻唱舒压，林薇薇展现出俏皮可爱的一面。走过人生低潮的她，现在已经脱胎换骨。这是以前的林薇薇，现在我是谢依琪，是位艺术家。用本名谢依琪在永和成立画室开班授课，教过的学生无数，屡屡获奖。而谈起自创的毛毛画派，林薇薇更是自豪。这个是我自己创作、自己发明的画法，就是。全世界没有艺术家这样子画。说到自己的作品，林薇薇神情专注，自信爆棚，独一无二的画作灵感全来自过往经历。像这种深色的，像那个刻刀的那个刀痕，这样刻下去，就是有时候有一些刻骨铭心的事情，就这样刻下去。小军，这边，你的。最让林薇薇永生难忘的事情，莫过于2010年卷入卖淫事件。每个记者都那个麦克风就嘟过来，要一直找你说，哎，林薇薇，什么谁谁谁，是不是你的，是不是你的什么饭局小姐，你的明星？听说你手下有50-60个一线明星，二线明星有100-200个，或者是说，听说有花名册。当年被媒体冠上东南亚最大淫媒的林薇薇，甚至还被扯出用毒品控制1-2线女明星，逼迫他们从事性交易。那时候还跟记者说，哎，那如果我是国际淫媒，我应该是租地堡或开保时捷吧，我应该不用住在姜母鸭楼上吧。就还有记者说，也许你很低调，我快要晕倒。无端成为国际淫媒的林薇薇，每天被媒体追问，被众人指指点点，一夕之间她的世界全变了样，从此对人失去信心，更害怕与外界接触。我在路上人家问我说，你是不是林薇薇啊，然后我都说不是，认错了。林薇薇天天把自己关在家里，足不出户，躲躲藏藏，活了7年。幸好有学生看不下去，天天帮忙张罗三餐，有时还得陪林薇薇聊天谈心，帮她做心理治疗。我刚刚比较像朋友啦，就像朋友刚刚一样聊天，可以帮他开导一些，多少就算他不想说什么，但是多少会有一些帮助，至少让他知道他还有我们这些学生这些朋友在他身边。那有时候被爆出来就是因为我看了就觉得好复杂，天打雷劈，那老师一定心情很不好，那怎么样都是我们没办法帮他承受，一定是他自己需要承受，所以我们只能在旁边 support 而已。不怕和国际淫媒林薇薇沾上边，王丽人选择当好姐妹的最强后盾，陪她一起度过难关。而闹得人尽皆知的卖淫事件，也在警方调查后还林薇薇一个清白。有一些媒体他们也是写回函，就是道歉，就是说
啊，就是，但是这种东西就是很像何丽玲说的，你就是在大街上赏了你几个巴掌，把你拉到小巷里面道歉，没有用啦。一向敢说敢言的林薇薇，争议事件还不止如此。当年她以中国小姐第六名的头衔闯荡演艺圈，大爆选美丑闻。哎，那你可能再准备一些钱，就是帮忙协会认桌，这样场面比较好看。事隔多年后，我们再度询问选美内幕，林薇薇依旧不讳言的统统告诉我们。旗袍当初也是评审之一嘛，那看你要买十几万的布料，还是三十几万，还是几万块布料，就是看你的财力跟智慧这样。向选美评审定做高档旗袍，或者出钱认桌买名次，又或者找个有钱有势的干爹靠关系进入决赛。如此黑暗的选美世界，林薇薇为什么一定要参加选美呢？干姐说，一个女生呢，她有一个身份地位，男人才会爱你。那你起码也要是个模特或艺人。当你什么都不是的时候，也不是千金名媛的时候，不然你就选个中国小姐。四个头衔，男生带你出去，就是还是可以跟他朋友介绍，还是比较有面子啊。想成为名女人，林薇薇砸重金买下中姐第六名，这个身份让在酒店当公主的她一夕爆红。想一睹芳颜的客人，天天捧着现金在酒店门口排队。这时的林薇薇已经成为全台湾最出名的酒国名花，在26岁还当上最年轻的酒店妈妈桑。我的方便是因为已经变名女人了，那很多客人就是他会慕名而来，那因为我只接现金跟刷卡的客人，所以说我的客人住址会比较好，然后我也不用像那么多老干部很辛苦啊，年纪很大还在那边扣客人。月入数十万的林薇薇，吃好用好穿好，完全不用为钱烦恼。但是某个人的出现，却彻底敲醒她的公主梦。那她本来以前就是30年前就是公司董事长，但是因为她以前是业绩很好，就是一个月净赚都300-400万，然后就是住别墅，然后公司有就是奔驰车，有司机配给她，有佣人，就把她伺候得很好。当年的红牌小姐，30年后人老珠黄，但是为了钱，还是得回归酒店生活。我看到那一刻的时候，我突然觉得说，哦，谢谢你以后绝对不要变这样。我就在酒店里面想透这件事。林薇薇看着资深前辈拖着老脸卖笑陪酒，际遇凄惨，暗自下定决心，必须脱离酒店生活，才有新的可能。后来就想说啊，去念书好，念书可以转换跑道，先去念书再说吧。所以那时候就一边在酒店工作，一边去念书。决定好好读书，林薇薇报考台艺大广电系，这一举动又引来媒体关注。那时候就是新闻报了一个礼拜，都去会访问校长啊，或者是秘书室的人说，林薇薇会考上吗？然后后来。我跟我妹妹都考上了，考上了之后，就会有人说哦，学校受不了舆论压力，然后就录取我们。重返学生生涯的林薇薇，人生并没有就此风平浪静，反倒是风波不断。不仅被学姐讥讽是请校长喝花酒才考上台艺大，就连同学也都排挤她。人家会觉得说我们都是业界的资深的人，所以我们进台艺大是刚刚好，那你凭什么进来？你就不过靠你是个林薇薇吧。被广电系学长姐言语霸凌，被同学欺负，林薇薇转考美术系，然而这个决定开启她不一样的人生。每一次出席都能够让我印象非常非常的一个深刻，因为她每次来教室蓬头散发，我知道他是急急忙忙赶来。虽然常常上课迟到，但老师知道林薇薇事业学业蜡烛两头烧，而且只要他来上课，专注力绝对不输给其他人，学习态度让老师留下好印象。2018年1月31日，林薇薇终于从台艺大美术系毕业。现在的他努力经营画室，回想当初创业艰辛，穷到身上只剩30块钱，但林薇薇还是撑过来了。
你剩30几块的时候，那时候就会有点睡不着，就是可能好几天你睁着眼睛在床上睡不着，然后就担心说怎么办啊？明天可能断水断电单子又来贴啦，或者是什么房东要催房租啊？仅剩的钱，不要说缴房租，就连吃饭都成问题。30块有30块吃法，你可能就吃个12块的水煎包啊，然后喝水啊或豆浆，只能吃一餐呢、啊。然后你就可能就是靠睡觉忘记饥饿这样子。曾经大红大紫的九国名花，落魄到只能靠睡觉忘记饥饿。为了生计，该不该走回头路？林薇薇也挣扎过。我不知道明天在哪边。那我也不知道下一笔房租在哪里，老师薪水在哪里，可是我就是不能回头这样子。不想重操旧业，林薇薇开始想办法找钱。嗨，美女，欢迎参观，谢谢。小姐，欢迎参观。努力发着传单，即便有些尴尬。但是林薇薇不服输，不低头。她清楚知道自己的目标是什么，只要认真努力的生活，她相信总有一天她会成功。